Hello，大家好，我是喜聪。今天祝大家端午节快乐！大家今年应该是在家里吃粽子吧？端午节，大家现在很少人在家包粽子啊，都是在外面买了。现在外面粽子也是卖到蛮贵一下，一粒最少也是6块钱起跳，麻痹啦。OK，有些气到7块8块。这是我工人做的，他送给我吃的啊。OK，我们大家都知道端午节就是吃粽子了啊。可是有人知道端午节的由来吗？当然，我相信老一辈人都应该都有听过屈原的故事啦。我今天这集是讲给那些没有听过的人，尤其是小孩子啦为什么会有端午节？端午节的由来，然后谁是屈原？屈原做了什么事情？OK，我们故事开始，就是屈原呢是一个现在接近2000多年前、3000年前的一个人，一个伟人在中国，然后。那时候呢，中国是属于春秋战国时代，是战国后期啦，就差不多要进入秦朝了。就那个时候呢，有个国家叫楚国，然后那个楚国呢，有个大臣叫做屈原，然后这个屈原呢，他其实是楚国的其中一个君王，叫做楚武王的后人啊，他是黄巾贵族来的。然后到了屈原的时代呢，那时候的楚国的王是叫做楚怀王，楚怀王。然后呢，这个屈原呢，他的为人呢是非常的正直啦，所以他为官也是清廉，所以大家都很喜欢他可是呢，那些不好的官还有皇帝也不喜欢他，哈哈，都是这样嘛，好人喜欢他，坏人不喜欢他咯。然后不喜欢他，结果那个楚怀王就把他流放到江南一带，蛮远一下。然后其实这个时候呢，这个屈原已经没有做官了。他已经被流放了，可是就在不久后，这个秦朝呢就打来了这个楚国的国都，把楚国的国都给攻破了。对于那时候的春秋战国来说呢，一个国家的国都被攻破，就等于这国家灭亡了。然后屈原这时候其实是在远在天边，他不在国都，他被流放了。我刚才说，然后他就非常的心痛了。他因为他非常的爱国嘛，非常爱他的这个楚国嘛，结果他就非常的心痛，然后他就投江自尽一个叫做汨罗江注意一下那个拼音那个字读作汨汨罗江，然后他就投河自尽，然后他投河自尽过后呢，当地的人民呢就非常的爱戴他，要去打捞他的尸体，然后他们呢就包了一个类似像粽子这样的东西丢去。河里面丢弃那个汨罗江里面，就是希望那些鱼呢去吃那些粽子，不要去吃屈原的尸体所以这个就是整个，然后之后就有了端午节咯，吃粽子咯，就是整个由来。其次呢，我们去找回了那个史实呢，其实真正的史实这个端午节跟粽子跟屈原是一点关系都没有了 这个端午节吃粽子呢是当地吴越一带，吴越就是现在的江苏、浙江还有上海那一带啦。吴越那一带，3000年来都有的一个风俗，就是端午节吃粽子。只是那时候人们呢把它跟屈原两个结合在一起变成了一个神话。然后，所以我们现在也不需要太过去讲究端午节真正的来龙去脉了。我们就照着教科书的说法啦，就只知道这个端午节跟粽子就是为了纪念屈原然后那个丢粽子进去河里面，不要让这个鱼吃屈原的尸体就这个版本啦，我们就认这个版本了OK，so 其次故事我讲完了，现在我们讲一下这个为什么这个屈原呢，在后期呢会被将被神化。他已经几乎是被升格为神的存在了须知其实当时候那个楚国虽然楚国是战国七国里面最大的，它差不多等于现在半个中国这么大半个中国这么大。可是呢，为了纪念这个屈原呢，这个端午节呢已经变成整个中国的事情了你要知道，当时候楚国其实它主要是集中在湖南、湖北一带，湖南、湖北两个省。然后也有到吴越那一带啦，就是到了浙江、江苏那里那时候的楚国连广东、广西还有云南、贵州都没有包括
这么多人的广东广西都不管事啊 ，OK， 就是到好像福建那代表有没有 ，OK， 就是楚国就是这样，其实主要是湖南湖北那代，可是为什么后来变成一个啊中国全国性的事情啊？现在连中国端午节都要放假一天啊 ，OK， 这我就说到，首先当然屈原他有他本身的长远的对后世的影响啦 ，OK， 我们经常说。独领风骚，风骚这个风跟骚是什么？当然不是讲女人的风骚，绝对不是那回事。OK， 风骚其实是指呢，中国的文学界，整个文学界就叫做风骚。为什么 ？OK， 因为在《诗经》里面有一个很著名的篇章叫做《国风》，国风。然后呢，这个屈原呢，他写过最出名的一本书就叫做《离骚》啊，就取。诗风，哎，《诗经》里面的国风的风字，再加上屈原离骚的骚字，两个加在一起就叫风骚，代表了整个中国文学界，啊，所以他对后世的影响可想而知。OK， 第二，屈原呢，他对于后世把他神化，我觉得可能从两个方向，从两个角度，一个是从人民的角度，一个是从官方角度。我先说从人民的角度。就是屈原是一个出名的勤政爱民的好官嘛，啊，人民呢会有这个动机想要去纪念这位伟大的官啊，一个好官，所以人民呢就会把他升格为神，然后啊就是希望他可以成为天下百官的一个表率，希望说全天下的官都以他为榜样，学他做一个好官，所以。他们必须要把它捧上来 ，OK， 这是从人民的角度。OK， 我接下来说从官方的角度，我觉得官方的角度的可能性更高了，层数更高了啊，因为屈原除了在百姓眼里是一个好官，他在君主的眼里是一个忠臣，是一个忠臣。OK， 我们儒家最强调的两个事情就是忠孝啊，忠臣孝顺。OK， 孝顺大家都知道，孝顺父母的孝顺，忠臣就是忠于君国，啊，官方绝对有这个动机要把这个屈原升格为神，就是他要全天下的百姓还有官、大臣、将军都以这个屈原为一个表率，为一个榜样，然后啊，忠君爱国，啊，这除了屈原啊，还有很多人都是。很多那种文官武将啊，都是因为同样的原因而被升格为神，啊，因为就是为了要达到这个社会的稳定，啊，还有我举一个更加明显的例子，就是关公咯，啊，关羽，关公，关公呢，其实我们现在所知道关公的故事呢，可以讲98%都是罗贯中扯大帽扯出来的，啊，他真真实实的故事啊，真的是跟我们所了解的完全不一样啊。OK， 首先最出名的关羽温酒斩华雄，拜托啦，华雄根本不是他斩的，华雄是孙坚斩的。那种十八路诸侯啊，打董卓啊，其实从头到尾啊，绝大多数是孙坚一个人打罢了啊。OK， 还有啊，关公过五关斩六将，也是全部扯出来的，都没有这样的事情啊。不过怎么，因为关公就是作为一个忠义的表率嘛，啊。所有的那个君王都希望他们的大臣啊，很像可以像关公这么忠义，讲究忠义这两个字啊，啊，其实讲到这里，我就想到一个很好笑的东西。我小时候看香港的警匪片啊，我发现到一点，警察在警察剧里面拜的是关公，黑帮在旁的帮派那边啊拜的也是关公。如果啦，警察跟黑帮啊两边搏火啊，关公要保护谁？到现在我也是没有个答案。OK， 所以我今天我就讲这个屈原讲到这里啦。OK， 希望不知道端午节由来的人，不了解屈原人，今天可以通过我这视频知道了一些知识啊。OK， 谢谢大家，祝大家端午节快乐，继续吃粽子，谢谢。